哈。点到平面的距离的公式。假设我这边给你一个平面一 ，S 加 B 加 CG 加 D 等于0。平面一外面有一个点 P 点，假设它是 S0 Y0 Z0。那请问你 P 点到平面一的距离怎么写？我就把 P 点带到平面里面来 ，S0 加 B0 加 C0 加上 D， 这两个叫做取绝对值，因为距离有没有复杂？没有，所以一定要加绝对值。那分母的话是根号 a 平方加 b 平方再加上 c 平方，也就是它们法向量的一个绝对值哈。那我们今天来说明一下为什么这个公式可以这样来处理。这是我的平面一，它外面有个点叫做 P 点。那上次我们要找距离的时候，我们有讲过了哈，从 P 点做一条垂直线，跟平面一是怎样？垂直的。好，假设这个点叫做 M 点好了，也就是所谓的投影点。好，那这个距离 PM 我怎么算呢？既然 PM 是跟平面一垂直的话，那表示这个 PM 可不可以当法向量？可以。可是它当法向量跟我要找它点到平面距离好像没有太大关系。所以既然它可以当法向量的话，那表示它跟我们原来的这个法向量 N 呢，它这两个会互相怎样？是平行的。好，假设这个点我们叫做 Q 点好了。所以在这边我可以用 P、M、Q 这三点呢，我找出 P 点到 M 点这点的距离。我这个 M 点我现在不知道是多少了哈，但是这个法向量 N 我知道，因为只要有方程式的话，我就知道法向量。所以我会透过法向来找出 PM 的长度。那怎么办呢？我把 QP 向量呢，把 QP 连接起来。那这个 PM 的长度是不是等于这一段的长度？这两段的长度是不是应该怎样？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 P 点到平面的距离是不是等于这一段的距离？那这段距离实际上就是 QP 的向量在 N 这个法向量上面的什么投影的长度。所以在这边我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我只要把 Q 点，我假设 Q 点好了哈。好，因为 Q 点在平面一上面，所以我假设 Q 点是，那我就把它叫做 SYG 好了。好，我就把 Q 点假设成 SYG， 所以我写出一个 QP 向量来 ，P 点减 Q 点，所以 S0 减 S，Y0 减 Y，Z0 减 Z， 所以我讲，我 P 到平面的距离，它就等于我的 QP 向量在 N 向量的投影长或者正摄影长。好，所以它可以写成 QP 向量内积 N 向量去除以 N 向量的什么绝对值，对不对 ？N 向量的长度嘛。那既然这是内积的话，有可能是怎样？负的。那我们讲距离没有负的，所以我会加上什么？绝对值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内积一下。好，等于多少呢 ？N 的话 ，N 向量是 ABC， 所以是根号 A 平方加上 B 平方加上 C 平方。好，那这两个内积呢 ？N 的话是 ABC， 所以内积的话是 A 乘以 S0减 S，S 坐标加上 B 乘以 Y0减 Y 加上 C 乘以 Z0减 Z， 啊，两个内积取什么？绝对值。好，最后呢，我把它稍微整理一下，分母的地方照写，根号 A 平方加上 B 平方再加上 C 平方，分子的地方我们把 A 乘进去，你会发现有 A10 加 BY0 加 C0 ，A10 加 BY0 加上 CZ0 减 A4 减 BY 减 CG 减 A4 减 BY 减 CG。好，最后答案可以写出来了啊。分母照抄，分子的话 ，S0 加 BY0 加上 CG0
最后了，减 x 减 by 减 cg 等于多少呢？就等于 d。好，为什么等于 d 呢？因为 q 在1上，所以 s 加 by 加 cg 加 d 不等于多少？等于0。所以你的 d 可以写成负的 s 负的 by 负的 cg， 所以就把 d 带回去。所以从这边我就得到这个公式的证明了。因此在这边你可以留意一件事情，公式好不好背呢？很好背。你只要做什么事情？把那个点呢带到方程式里面去，带进去之后呢，取什么？绝对值，再除以法向量的长度就好。所以这个公式比较容易去背哈。好，我们大公式跟各位说明到这边，那重点是要把它背起来哈。